打呼噜啊，我们来说如何进行调理。用剑指点住经常打呼噜人的天突穴，这个天突穴就是在喉结这个位置，喉结往下一点也行。念咒，念咒7遍之后，对着这个喉结啊，吹3口气，分别发去音。念的时候呢，这个剑指要配合一起动作，前2口用小力，剑指呢轻指前方啊，最后1口猛地用力，剑指快速指向远方，意念把这个天突穴的这个病气啊全部驱赶走。在按天突穴的时候，我们边按边念咒语，21遍、49遍都可以，视病情的轻重确定调理的方式。一般呢7天1个疗程啊，严重的啊，很轻的打呼噜1次就好了。打呼噜比较严重的呢，就是说严重的你听他睡觉啊有点害怕，有的时候呼吸啊他不上来啊，比较严重。那根据他病情的严重来确定调理的变数。我们来看咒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金木水火土，皇帝有妙诀，专治打呼噜，也是能治打呼噜啊。喉神虎喷直肠法，先抽筋后挖心，然后接了脑瓜盖，酣魔无处，长顿消之。急急如太上老君律令，左手结老君诀啊，老君诀啊，右手用剑指按着他的天突穴啊，边指边念，念上7遍之后，对着他的喉结吹3口气啊，前2口气用小力嘘嘘，第3口气发大力啊，把病气驱赶走啊，病气的这个剑指指向远方，嘘啊，7遍，再7遍，再吹3口气，每念7遍吹3口气。这个遍数啊，21遍也好，49遍也好啊，大家灵活掌握。病情严重的就多念，时间长一点啊。老君诀啊，老君诀，大家来看啊，无名指放在中指的后面，食指压在无名指上啊，大拇指这个是掐在中指的中节，然后小指自然弯曲啊，往掌心弯，越弯的多越好。但是我们能弯到哪里就是哪里啊。老君诀放于胸口啊，放于胸口。